跳哎。是吗？因为舞蹈就看起来就你们就跳就好，但是不能很迷背。哇，你跳的，好啦，不要评价我的跳舞。大家自己啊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情怀感是最重要的，重要于我的跳舞。这东西比较是像电玩的话，它很简单，不见得是舞蹈。其实你舞蹈已经尽量排不满，可是可能更不满一点，更多这种，对，更多这种东西。那我就一开始想，好像我们是这个，刚刚我们前面唱也很尴尬，就是很像在玩电动。我幸福家家，离婚不要出家，绝对绝对，类似这种。然后才专进去。那个事件，对，就是那个节奏，然后跳。